Hello，早上好啊！今天出车了啊！早上一起来就太阳就非常大啊，今天肯定很热啊。现在早餐吃完了啊，刚才在吃早餐的时候有一个订单进来了啊，不过没抢到，一个小单。现在吃了饭半个小时了，都没有接到单啊。收了一个订单，21块钱，20块8毛8。继续接单。现在到了中午12点钟啊，去吃中午饭啊。今天准备去兰州拉面大酒店吃饭啊，一中午就跑了几十块钱，难搞啊！小蝈蝈在帮我做面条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看一下，今天中午就吃这个啊，刀削面1大碗。哇，好烫啊！味道还可以啊。现在吃完了，哎呀，热死了！刚好那个面馆今天那里停电，吃饭连风扇都没有，太热太热了，在外面也热，这汗水直往下流，哎呀，太热了！来看一下这么大的工业区啊，一个人都没有。天非常蓝啊，到火车站的了啊，结束一个订单，22块6毛7，发起收款。现在到火车站来了啊，这没有单，躺在这里睡觉啊。王府进出那个单子红了好长时间的。嗯。没来了，现在已经没来了。有啊，又出了啊。跑那些人。我见所有人都丢王府去了。现在到了晚上啊，接了一个大单啊。现在加上高速费53。发起收款，这是428块钱啊！现在天已经黑了啊，这是到别的，从我们县城到别的一个县城啊，428块钱。看一下今天流水啊，今天的单上接了，滴滴上接了484块钱啊，然后别的平台跑了100多块钱，总共就是600多块钱啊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。